你还没搬家吗？哎呀妈！太香了。 点点小红心，家人们，咱们直播间九千多个人，帮莹莹上个热门行不行？一人点两下，红心点到两万，我给你们关个美颜啊！我最近身体不太好，眼睛肿了，这是开美颜掩掩饰我的脾虚。之前我都是关美颜的。喝的啥？喝的小粉水。嗯，我马上就单干了去，老铁。 我马上就单干了，因为我的房子也快装修好了。再吃个鸡腿，待会儿我们再吃个大羊排，老铁啊！我今天晚上就给老铁们吃肉啊，什么东西都不吃，咱们就吃肉啊！先吃鸡，再吃羊啊，最后再吃大猪蹄儿，老铁，猪肉我也有。害怕，感觉感觉你跟别人抢的是不，老铁，我着急、啊。 我着急，老铁，我着急忙慌，就饿了，吃东西比较着急。咱们给莹莹点点关注，家人们啊，喝口水，给大家顺一顺，麻花几个，一百三十个啊。 这个大鸡皮也特别好吃。嗯，平时就这样吃饭嘛？对我这样吃饭是为了挣钱。对我要单干了。嗯，工作室马上就搬完了，到时候嗯就会有正式的员工啊，或者是嗯正式的那些直播场地什么的就不用在家了，因为我现在是在家做班做直播，老铁，在家做直播没有那么正式。 然后越来越正式了，正规了。米线上车吗，助理？妈，你现嗯。都吃成牛了，老铁，你没说我吃成猪就不错了。厨师，给我上个大羊排。 我待会吃个大羊排，这大骨头卡着我了。戴手套。几天没看我还挺想我的，是我这几天忙，这几天身体不舒服，老铁。呃，有的时候胃难受，老铁，胃疼疼疼到半夜。再加上我这两天搬家，所以说，呃，然后还有个五一，老铁，趁着这个由头，我就放了放了两天假。 我就放了两天假，嗯，说实话，老铁，干直播干久了，身体不太好。虽然说挣钱，虽然说挣钱啊，你、嗯、的胃口也太大了吧，嗯。点点小红心，家人们啊，我有暴食症，老铁，嗯，我做我做吃播也是因为这个。嗯、厨师给我上个羊排，好久没吃了。对、嗯。 这两天没吃肉，都给我馋坏了。好嘞。你现在怎么开美颜了、啊？我现在开美颜是因为我状态不太好，黑眼圈太大了。开不关关美颜，人家以为我生病了。我不想让大家担心我，所以说我就开个一级美颜，化了个妆。我身体太弱了。喜欢你，啊。欢迎我家老铁，欢迎你们，想我也想你们了，好久不见。 这两天忙着搬家，工作室订订一些设备，所以说没给大家直播。看我的一黄眼珠子是黄色的，那是因为我戴了美瞳啊，我戴了美瞳。上个羊排，老弟，我现在就要。身体要紧，对。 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身体吃坏了什么都不好使。但是我现在是年轻，但是我是没有钱。上个羊排给俺。上个羊排，我现在就要，都吃完了。你在那干啥？对，上回来就行。好，这个拿走吧，老板。你要吃啊？嗯，你要吃啊？我把这个皮给你摘了。 晚上少吃点儿，啊！哦，先陈，拿盘子把鸡胸肉弄下来。少吃点我妈喜欢吃这个鸡胸肉。我吃个大羊排啊，我把这个骨头跟内脏给它摘一摘，皮给它摘一摘。我妈最近在减肥，吃鸡胸肉。你是又要吃又要说，对我得留住人直播间，把那油给它摘一摘，给它摘干净一点。我妈最近在减肥，你不让她吃那么多。 妈妈聪明啊，老铁，我家没有傻子。我爸爸妈妈是做生意的，我爸爸妈妈在北京，嗯，做生意做了多少年？做了三十年，做了三十年，是很有商业头脑的。虽然说是农村人，没有文化，小学毕业。来，老爹，把这个鸡给端走，我把那个羊排给他吃了，炫了。嗯，好。 擦擦桌子，吃的干净一点。你的脸怎么了？我的脸肿了，老铁，我不敢关美颜，不是说我害怕你们，说我长得丑，是因为我关了美颜之后，你们就感觉我的状态不太好啊，这样就会影响，就大家就关心我嘛，对不对？不过你们想看的话，我一会儿给你们关个美颜啊。大羊排，我爸爸厨师给我炖的大羊排，手把大羊排。 还没有搬家吗？搬着呢，因为东西太多了，一直都是在搬家，不是在搬家就是在搬家的路上。我给你们垫高一点啊，垫高一点，好，这样这样子就好了，这样子看着就比较视野广阔一点。这几天没直播是因为胃不好，再加上搬家，前几个月没有，就是说有段时间没有直播是因为。 也是胃不好老体，老铁身体不太好，去做了一个体检吧，爸爸妈妈一起搬过去嘛，暂时先搬过去吧。因为我现在还没有招到工人，我现在还没有招到员工，所以说就我自己一个人在那个三百平的大房子里住，我也住不习惯，我也睡睡不太安稳。这么大一房子就我自己一个人，而且我这个也不习惯，所以说，我暂时是我父母先过去陪我，我我的弟弟妹妹，我的家里人先陪我。 几包麻花呀？一百三十包，老铁们啊，点点小红心，咱们红心点到三万，我给你们吃个大羊排，姐妹们吧。莹莹比较喜欢吃肉啊，做胃镜检查一下吧。检查过了，老铁，就就是老老毛病、老问题，干吃播干的老铁，干吃播干久了，哪个吃播胃都不好。